打了几个月，这里的战事还没有结束。瓦格纳在这里折损了大量囚犯兵，乌军同样损失惨重。泽连斯基更是表示宁死不退，继续向这里投入90个营的兵力。战事的激烈程度已经远超绞肉机了。从乌克兰战场前线来看，乌军与俄军交战最久、最血腥的战场就是巴赫穆特了。打了大半年的战场，俄乌在这里究竟阵亡了多少人，至今也没有确切数据。从西方媒体所发布的消息来看，最少的说，俄乌已经在这里折损了上万人，最多的更是表示双方10几万人伤亡。身为东部的重要门户，俄罗斯必须要拿下这里，才有希望继续向前推进，否则就只能一直徘徊在外围。所以，俄军主力在巴赫穆特再次展开猛烈攻势。瓦格纳投入了大量兵力，以小分队的形式大范围渗透，接连攻占巴赫穆特外围多个定居点。前不久又拿下了红山定居点。不过，从目前巴赫穆特战局图来看，瓦格纳并没有攻入市中心，依然在外围阵地进攻。泽连斯基表示无意弃守巴赫穆特，乌军将集结90个营的兵力坚守，是要击退俄军与瓦格纳的进攻。但在巴赫穆特的东南北3侧，瓦格纳已经完成了对巴赫穆特的合围，目前将重点放在了西侧。瓦格纳突破了乌军在巴赫穆特的其他防线，就是要将所有固守的乌军向巴赫穆特西侧挤压。由于俄乌双方的攻势非常猛烈，发射的炮弹数量更是猛增，这造成双方士兵的大量伤亡，士兵平均存活时间仅有4小时。也就是说，当敢死队上前作战后，这些人仅能存活4小时，鲜有人能在残酷的战斗中存活。在顿巴斯地区与乌军一同作战的一名美国退役军人详细描述了发生在巴赫穆特的激烈战斗。他说，巴赫穆特市区的战斗非常血腥，整座城市成为一座大型绞肉机。过去几周，巴赫穆特的炮弹一直没有间断过，整天整夜都在发射。此前，泽连斯基在接受采访的时候表示，乌军将不惜一切代价坚守巴赫穆特，即使现在的乌克兰面临着兵力不足，但依然在这里投入了90个营的兵力，包括乌军的精锐部队，比如第1坦克旅和第93机械化旅。乌克兰军队在巴赫穆特的增援很疯狂，每天都向巴赫穆特输送士兵，并通过民用车辆输送装备进行增援，从各种作战单位抽调人员来增援。打残了就拉下来休整，整编好了就再投入前线作战，如此反复的投入，也让乌克兰兵力在这里损失惨重。但所有人都清楚，乌克兰不能一味地从其他前线部队抽调兵力增援，所以只能选择从大后方补充一些动员兵。但这些士兵战斗力严重不足，并没有充足的作战经验和战场准备，面对俄罗斯穷凶极恶的瓦格纳雇佣兵，难以形成战场优势。因为瓦格纳雇佣兵除了一些囚犯兵以外，还有大量的退伍军人，这也是为何乌军会损失惨重的原因。而这种战术带来的结果就是，俄罗斯至今没能完全拿下巴赫穆特，而乌克兰也损失惨重。另外，在前线作战中，俄军通过无线电检测发现听到的语言有多种，包括英语和波兰语。这说明作战的士兵中，除了乌军以外，还有外国士兵，应该是外籍雇佣兵，但也不能排除是西方国家士兵的可能性。为了能有效弥补战场兵力不足，乌克兰为外国加入乌军开了绿灯，允许外国人员在乌克兰武装力量和国民卫队中服役。这项举措显然是为了向西方国家释放信号，除了援助乌克兰各种装备以外，也可以派遣有作战经验的人员。如果再这样继续下去，火力军觉得乌克兰会进一步合法化外国人员进入乌克兰参战的程序，并扩大在乌克兰作战的外国人员。而随着这些人的大量进场，俄乌局势也将出现新的变化。由于俄军主力在巴赫穆特发动进攻，瓦格纳在短短3天内先后占领了别尔西夫卡村、亚西德内村和杜博沃村。别尔基夫卡村位于 M03 高速公路南侧，这是乌军北部第2道防线的核心阵地。如果这里被俄军拿下的话，乌克兰将陷入腹背受敌的险境，所以不得不将剩余守军向西撤退，而俄军则趁机占领巴赫穆特北部的亚西德内村，进而控制了北部所有方向的关键定居点，并以此为契机，向城北的街区和火车站发动试探性进攻。
扰乱城内防守的视野。为了阻止瓦格纳的猛烈进攻，乌军在慌乱中不得不将别尔西夫卡村以南的水库大坝炸毁，希望通过放水淹没自北向南进攻的瓦格纳士兵。俄军在突破巴赫穆特城北的防线后，并未选择全力攻城，反而将进攻方向调转西南，沿着 M03 公路顺势占领了杜博沃村。这是为了控制巴赫穆特的西北角，然后以此为跳板继续向南推进。作战目标就是在短时间内切断乌军向巴赫穆特城内送物资的最后2条补给线：00506公路和 T0504公路。其中00506公路是目前巴赫穆特北部和中部唯一与外界联系的通道。目前瓦格纳突击队的前锋已经突击到距离这条补给线不到2公里的地方。瓦格纳直属炮兵分队与支援瓦格纳的俄军炮兵组也已经在别尔基夫卡村城北的高地上部署完毕，随时可以居高临下炮击00506公里上的目标。瓦格纳突击队的目标就是自北向南推进，沿着高低和山脊占领西侧的索夫亚尔，从而完全包围巴赫穆特。从目前瓦格纳军事推进的态势来看，留给城内乌军的撤退时间可能不足10天了。因为随着春季到来，巴赫穆特西侧的水网与农田土地已经开始化冻，一旦烂泥地形开始解冻，那么乌军乘坐机动车辆撤出城区的可能性将大大降低，而徒步离开一座城市，后果更是不堪设想。在这万分危急的情况下，乌克兰守军并没有坐以待毙。根据乌克兰消息，乌军第17机步旅与亚速第3突击旅开启大反攻，在别尔基夫卡村和亚西德内村西侧铁路线展开。瓦格纳可能因为前锋进攻太快，导致数千突击队成员过于深入乌军防守阵地，在前线形成了一个长400米、宽220米的狭长突击部。从乌克兰提供的地形图上来看，乌军第17机步旅、第46机步旅正在从突出部的西侧向东南方向发动进攻。乌军第63旅、第119防卫旅以及第111防卫旅也在突出部的正西侧挡住瓦格纳向西推进的道路。而在突出部的南侧，亚速第3突击旅和第93机步旅则顶在亚西德内村以南，防止俄军继续南下。乌军反攻可能会在水淹瓦格纳突击队之后展开，如果一切顺利，乌军就可以将这个突击部包围起来。因为突出部与俄军后方之间的战线宽度只有100多米，一旦这里被切开，就意味着突出部内的瓦格纳突击队将与俄军大部队被区隔离，从而被乌军彻底包围。如果真的可以形成这种态势，这将成为瓦格纳在俄军前线第一次被大规模围歼。要不要从巴赫穆特撤退，这个问题一直悬绕在乌克兰的头上。巴赫穆特争夺战能为俄乌带来什么样的回报？尤其是瓦格纳已经3面包围巴赫穆特之后，是不是应该将守城乌军撤回来？作为职业军人，扎卢日内认为巴赫穆特当前的对峙形势对乌军极为不利，与其让守城乌军继续坚守巴赫穆特，倒不如将其撤退到乌克兰在顿巴斯的第3道防线，不仅是为了守城士兵的性命着想，同时也为了整个顿巴斯局势考虑。但泽连斯基有不同的想法，认为乌军主动撤退有可能会产生不利的影响。不仅是乌克兰局势，还是西方国家提供援助的意愿。更重要的是，不想将这座重要门户让给俄罗斯，这也让泽连斯基与扎卢日内发生了分歧。但现在局势变了，扎卢日内已经与泽连斯基达成协议，通过一招狸猫换太子，陆续将城中精锐部队与外国雇佣兵撤出，将多个国土防卫旅派往城区。同时，乌克兰还派出了一支特种部队，掩护巴赫穆特的部分守军撤离。但战场局势要比乌克兰方预计的更艰难，因为俄军将大量的火炮集中到了巴赫穆特西侧的撤离通道。虽然说乌克兰打这场战争异常艰难，毕竟俄罗斯曾是世界第2军事强国，但乌克兰终究抵挡住了。回想1年前，当俄军坦克履带压过乌克兰边境，当数路俄军纵队以狂飙突进之势猛插乌克兰腹地，当俄军空降兵飞奔百里，兵临基辅城下，世界上大多数人都觉得俄罗斯的行动将以闪电战的方式结束，乌克兰政权的生命也已经进入倒计时。
然而，出乎了所有人的预料，乌克兰完全抵住了俄军猛攻，并且在西方大量援助之下，还完成了攻守易位的转变，屡屡重创俄军，迫使俄军从基辅、蛇岛、哈尔科夫、赫尔松一退再退，以至于打了1年了，俄军还在乌东战场匍匐前进。为何整体实力占优的俄罗斯没能迅速击败乌克兰，反而深陷消耗战呢？其中固然有西方国家的大量援助，但也存在俄罗斯对乌克兰的误判，从而导致战争准备不足。说白了，现在的乌克兰已经不是8年前那个国家了。俄乌战争爆发之前，独立后的乌克兰人已经成年了，他们对苏联的印象是淡漠的，也不会对俄罗斯有亲密感情，反而拥有更强的独立意识。尤其是2014年，俄罗斯对克里米亚的强行吞并，并由此引发的乌东战乱，让两个民族之间的仇恨情绪加剧了。日益增强的民族独立意识，赋予了乌克兰同仇敌忾、保卫家园的勇气和斗志。在克里米亚危机之前，乌军实力已经跌入谷底。曾经拥有80万规模、手握航母、战略轰炸机和导弹等镇国重器的乌克兰，军队规模已经萎缩到仅有14万人，装备陈旧，军心涣散，以至于在2013年干脆取消了义务兵役制。所以，当俄军占领克里米亚的时候，几乎没有遇到抵抗，大量乌军部队呈建制投降，这就是当时乌军现状的真实写照。但在2014年后，乌东战乱、丧失国土的现实需求，为乌克兰重建武装力量提供了契机和动力。乌军加强了意识形态教育和管理，从思想源头上将俄罗斯与乌克兰分割开来。乌军的战斗意志焕然一新，不会像2014年那样不战自溃。乌克兰也加大了军费投入，国防预算从2014年的22亿美元提升到92亿美元，还从西方获得了军事援助，兵力也得到了大幅扩充。截止俄乌冲突爆发前，乌军现役部队已经接近25万人。另外还有10万边防部队和国民警卫队，后方还建立了完整的预备役动员体制，组建预备役旅，可动员上百万预备兵员。乌克兰还派遣部队前往乌东轮战，由此获得实战经验，并构筑了防御阵地，为长期坚守创造了条件。而这种转变正是俄罗斯带来的。2022年的乌军早就不是2014年任俄军宰割的军队了，而这就是俄罗斯闪电战打得异常艰难的原因。当然，这离不开西方国家的大力援助。你们觉得乌克兰会在什么时候撤离巴赫穆特？俄罗斯拿下这座小城之后，又该朝哪个方向进攻呢？欢迎评论区讨论一下。我是火力军，咱们下期再见。